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永嘉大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堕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命，彼来沉静莫成魔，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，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怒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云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了真神，有人不肯认清真，真结真源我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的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念得，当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，调同神清风自高，抱甲骨刚人不顾，穷是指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，平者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，无价真无用无尽，力物应机中不逆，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道心地应，上士一觉一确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，从他棒任他飞，谁火烧天土自皮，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顿露不思议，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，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，中亦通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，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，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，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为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身亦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莫动静体安然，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扰毒药也闲闲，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辱仙，几回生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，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佛龙尊何忧喜，入深山住然落，沉隐
幽邃藏松下，悠游静坐野生家。去疾安居时潇洒，绝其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香布施生天福。犹如仰见色虚空，视力尽见还罪。招得来生不如意，真是无为实相门。一超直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愁末。如真琉璃含宝月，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逆。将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虎袭，两孤金环乌历历。不是雕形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过然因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必逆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持云溪小，洒甘露。龙象处踏任无边，三乘五圣皆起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切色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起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无灵觉和交涉，不可毁不可占。体若虚空不崖岸，不离常处常暂然。寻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终止莫得。莫时说时莫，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波罗蜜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勿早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立宗旨，明佛赐潮汐寺。第一迦叶手传灯，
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，入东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，不空空，20空门原不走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能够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，性即真。芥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正远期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，坐在心，应在身，不须愿速更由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论。赞叹林无杂树，玉木生成狮子住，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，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竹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，圆顿教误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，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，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，失之千里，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，我勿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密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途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顿觉虚行，多年枉做风尘客，众邪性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，恶成真精进没道心，坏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亦小孩，空拳指上生死劫，子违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，莫谓因虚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挫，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，永失犯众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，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打，只知犯众藏菩提，不知如来开秘诀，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，维摩大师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，本骨粹身为除浊，为逐浊丑，一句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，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应皆相应，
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念佛。假使灿轮等顶上旋，定会圆明中不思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见无量，无今为君觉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笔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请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名。
姓柳淑萍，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朝歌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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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那谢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浅显大德，大家晚安。谢谢淑萍讲师导读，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浅显大德，一起诵经回向。晚安，谢谢晚安。点传师晚安。点传师晚安，徐讲师晚安。大老师晚安。你要学了浅显晚安了。晚安。黄领任晚安，组长晚安，你要学了浅显晚安。晚安，拜拜。再见哦。黄坛主晚安。黄领任晚安。黄坛主晚安。感恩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